好了。所以，这就是我的工作。你只需要听我安排就可以了。这身婚纱，就像为你量身定做的一样。今天你第一天拍摄，所以我请 Alex 先生过来为你监制。我听说你要穿我的婚纱拍杂志封面。我觉得很好奇，就过来看一下。希望我没有让您失望。好了，准备开始吧。像流星划过夜空，点亮了。非常好。怎么舍得让你瞬间就此坠落，路蜿蜒曲折，当光芒闪烁，因为爱情那么真实的存在过。她很美，你很幸运。如果我将品牌的代理权给你们，你觉得 OK 吗？我觉得西西知道这个消息，也一定会很高兴的。有什么条件，您尽管提。我的条件是，你们要不要合个影？这张照片回头我寄给你。好的，那我就先行告辞了。多谢。老公了没有？你刚才跟 Alex 都聊什么了呀？暂时保密。不过无论如何，今天还是要谢谢你，因为你，我和 Alex 谈得很顺利。作为感谢，我请你吃顿饭吧。我吃好了，那今天合作愉快，我就先走了。等等。之前你损失的钱，飞扬已经打给你了，这张支票的额度是100万，我已经签过字了，你可以随便填一个数字，就当作是今天的酬劳。我说过了，我不需要你的钱。嫌少？我不是那个意思。那你图谋什么？图谋？你什么意思啊？像你们这样的女人，所做的一切难道不都是以利益为目的吗？你不要这100万，只能说明你想要的更多。你不妨直接告诉我，你到底想要什么。总不会真喜欢上我了，对吧？李思辰，你有钱就可以随意评价别人吗？凭什么那么说？凭什么？从我第一次见到你，你就是那样的人呢。像你这样的女人，为了钱
是什么事都可以做吗？有必要说得这么狠吗？演戏就要演全套，不狠一点，我怕他真的挨上。走，回公司。喂，你好。告诉他你是 Alex 的助理，婚纱已经寄给他了。问他收到了。Hello, you can call me Mary. Did you receive the wedding dress? 对，我收到了。但是是这样子的，我现在出了点事情，所以我暂时可能不需要这个婚纱了。我可以取消订单吗？告诉他那件婚纱是纯手工制作的，不能退款。Well, I'm afraid not. I'm sorry. 那问他什么时候能结清余款？三天之内不行的话，我们就告他违约。You must pay in 3 days.你还真是心狠手辣。三天内70万，要不你跟 Alex 实话实说，把这笔订单取消了。那我在这个圈里我还怎么混啊？说不定要被人举报，投诉店都没了。怎么办啊？当初就不应该铤而走险。妈妈，喂，小美啊，我想找你借点钱。无情无义。怎么办啊？干嘛不借啊？国外打来的，如果是 Alex 派人来催单怎么办？那个学长呢？要不然这样好了，我刚无意间听到今天是奶奶的生日，那要不陈经理帮我包起来送给奶奶当生日礼物。他好像确实是唯一一个有可能借我钱的。是谁？对不起，您呼叫的用户暂时无法接。怎么没人接啊？请稍后再拨。无法接通。黄鹿湾村18号，应该是这儿了。